哎，哎呦，咋你过来了？哎，多洗几遍了，没啥事吧？今天这饭味儿有点怪啊。哪怪了？一天就是，你是你的吧？老婆，这有毒呀这！老兄弟，你有点病，我也得给你疼一下。老兄弟，我对不住你，后事我一定给你办的风光的。哎呀，都是让你害的，咱这扔了，真是浪费啊！给鸡吃吧。这鸡咋都嘎了呢？可惜我的鸡子儿啊，那就明天给俺老头子偷鸡办喜，断了吧。哎呦，母鸡炖小鸡儿，烧鸡、炸鸡、烤鸡，哎呦，那跟鸡干上了的。这鸡不对。哎，干啥？你们都太饿我这。哎呀，他是大爷，他才不得。坏了，幺二零。你的老婆真行啊，这给咱村一波全送来了这。阿静，后面排队的别说话啊，我的铜锹盖好些了，这都给谁干的呢？